陈范冰冰公布，这九人被列入婚礼黑名单，绝不请他们。李陈范冰冰公布，这九人被列入婚礼黑名单，绝不请他们。说到李晨和范冰冰，从公开恋情到现在，两人在一起已经3年。在这3年了，两人经常大秀恩爱，感情一直很稳定，网友们也相当的看好这一对。去年在范冰冰36岁生日上，李晨向范冰冰求婚成功。虽说李晨已经向范冰冰求婚成功，但是关于两人的婚礼到底什么时候举行，却没有给一个确定的日期，这让网友们各种猜测。毕竟范冰冰年纪也不小了，是时候把自己嫁出去了。虽说两人并没有给我们结婚的具体日期，不过呢，对于婚礼宾客的名单，两人真是慎之又慎。这不就明确表示这九人必须列入婚礼黑名单，绝不能请他们。李小璐曾经是李晨的女朋友，两人纠缠多年无果。前段时间李小璐还因夜宿门事件饱受争议，如果出席二人的婚礼，一定会引起媒体关注，到时两人的婚礼恐怕要被李小璐抢走风头。王学兵，著名的实力派男演员，也是除了李晨之外范冰冰唯一公开承认的男友。两人当初感情也是非常的好，还经常一起在泳池嬉戏。据说当初是王学兵主动提分手，原因让人哭笑不得，竟然是范冰冰太漂亮，怕自己 hold 不住。张馨予在李晨范冰冰公布恋情后，张馨予还发表了一条关于木子日晨的微博，后来还用自己的小号晒出与李晨的私密照。从此范冰冰和张馨予的恩怨就此结下，范冰冰也想尽办法封杀张馨予。成龙，范冰冰是目前成龙在娱乐圈关系最好的女星，没有之一。但成龙对范冰冰是真的好，好到两人还传出了不少绯闻。赵卓娜，第一个被李晨用心形石头求婚的人，被骗得落泪。最后由于韩寒的插足，两人最终分道扬镳。张纪中曾是位大导演，拍出了不少好的电视剧作品，本应该受到大家的尊敬，却没想到他跟范冰冰流出了这样的照片，这就让网友不能忍了，让网友痛批。迪丽娜尔，第一个揭发李晨用一堆心形石头骗取女人欢心的。范冰冰愿意，李晨也绝对不愿意。洪金宝，范冰冰刚出道时，两人就传出绯闻，直到近日更是爆出范冰冰弟弟范丞丞根本不是姐弟关系，而是范冰冰和洪金宝的私生子。范冰冰是绝对不愿意见到他的。佟大为，两人在苹果中因戏生情，两人地下恋了2年多，后来范冰冰与他分手之后，佟大为就娶了热心家庭生活的关悦做妻子，生了3个孩子，很是幸福。
这九位都是范冰冰和李晨的前男女友，不得不说两人的感情史还是很丰富的。范冰冰如此的受欢迎，除了她本身的气质外，样貌也是占了很大部分的原因。这不，李晨就晒出了范冰冰18岁时的旧照，那时的她青涩腼腆又漂亮，满满的都是胶原蛋白，看着就很舒服。如今的他已经37岁了，少了一些青涩腼腆，多了一些气质和女人味。尽管如此，21年的成长岁月居然没有留下多少的痕迹。这样的一种冻龄也让许多人很羡慕。他的皮肤光滑细嫩，身材也是玲珑有致，婀娜多姿了。他也偷偷在采访中透露过，他每天早上都爱煮凉盐，听着名字就觉得不错，据说是在网上找的。爱美的我跟住学了几个月，小肚腩消失了，小腿也瘦了一圈。也难怪李晨这么宠爱他了。如今范冰冰和李晨婚期在即，对于两人晒出的这九位前男女友，大家有什么看法不？